哎呦，朋友们，你看我这老婆哎，这吃了就睡，睡了就吃，啥也不干，睡觉就算了，这呼噜声呢，这隔壁都能听到。哎呀，吵死了！哼，我让你睡，看我怎么治治你。哎呀，老婆，老婆，干啥呀？我睡觉呢。睡什么觉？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你怎么一会儿功夫就睡着了哟？哎呀，我累了就休息一下。你干啥呢？还累了就休息一下？你是头猪啊？这样都能睡着？你干啥呢？我睡觉也不答应你。还干啥呢？你这人的呼噜声有多大吧？隔壁都听到了。你瞎扯，我不可能打呼噜的。还不可能打呼噜，你看一下，哼，口水流了一地呀、嘿，怎么这么湿啊？也不可能啊！我平时不流口水，也不打呼噜的，怎么这么湿啊？这什么东西啊？你还不流口水呀、房间那个枕头上面全是你的口水啊！能不能讲究一下个人卫生哦？啊，还不打呼噜啊？我跟你说，我录了视频呢。你在这里拍什么拍呢？人家睡个觉，你在这里偷拍啊！不要拍了，烦死了！这干啥呢？这记录下生活，拍一下有什么关系呢？你记录啥生活？你赶紧给他删了哈！我睡觉睡得好好的，你在这里偷拍啊！你这种行为就不对的，你不要破坏我的形象，好吧？谁有损你形象哦？啊，谁见你呼噜声那么大，吵死人了！那你赶紧删了呀！啊，我睡个觉，你在这里偷拍，快点删了！干啥呢？我删了干啥？这留作纪念啊，这不挺好的吗？有啥好纪念的啊？赶紧的呀！你这人烦不烦呢？哎呀，我删了也行。哎呀，晚上想出去吃个饭，手头还差一点。又是要钱呐、你怎么整天追着我要钱呢？跟叫花子一样哦！没有钱不给。谁见你管这么紧呢？没钱是吧？哎，没钱也无所谓。嘿，我等一下把这个视频呢发到你家族群去，我让你那些亲戚看一下，平时穿的人模人样的，嘿，背地里啊就是这副嘴脸，不给就算了。嘿，喂，你干啥呢？啊，你这种行为真的是，哎，我真是无语了啊！行，我现在就去给你拿，你赶紧给我删了，听到没有？哎，拿钱拿钱。来拿着去，叫花子，这有400块钱，赶紧给我删了。哎，行行行，我是一个讲信用的人，马上删，好吧？有钱好办事。